黑男掀起女友伴唱主持人一现场激突。冬天冷冰冰，右手永远是我女朋友。明天2/14就是西洋情人节，你是不是跟这个节日有过节？知名 YouTuber 黑男丘比特与王美女友露西联袂于超网红水表节目琴瑟和鸣。黑男更与主持人赖鹏鹏、苏子鹏献上一曲情人节祈福晚歌，唱出天下边缘宅鲁智深的欲求不满，互相取暖。黑男陈彦博总戴注墨镜，确实人很准，在街头配对旷男怨女有口皆碑，他自制的网络节目总观看次数达1800万。鹏鹏脖子靓丽，穿紧身一半白男起丘比特踢馆，搞笑的对决正片组2/13上线，卷走上万次点阅，今日出花絮。花絮短片中，黑男抚琴伴奏与鹏鹏合唱助歪歌，冬天冷冰冰，右手永远是我女朋友。鹏鹏的心思也颇胎哥，看到现场有正妹 Lucy 就偷拍，工作人员骂他变态，频频射他水枪以示惩罚。最后祝福天下有情人，积极生育，增产报国罗。